你要有没有试过在 artist 是那种很玩野的那种有吗？就是不配合的有吗？有也是会有，会有的，会有。我菜鸟的时候咯，他们有 join 过，但是说不到一场，他们就要跑掉了。一场，因为顶不顺了，时间太长了。有没有试过就是来挑战你？挑战就没有啦，没有，就是问问题，你做咩导演啊，老廖走啦！问问题就带吧。问问题很。现在的用社交媒體的人已經不太能分辨什麼叫真實，什麼叫演戲。即係我覺得可能一個魔術，一個把戲，而我破解唔到就係你贏嘅啫。一生人之中咩叫理想啊？理想唔係講嘅，要做嘅。就很強，那時候也是想要幫自己幫別人嘛。那10多塊錢，後來還要賠錢呢。可是現在我覺得我每一步都很關鍵。問現在的孩子，你未來想做什麼？各位父母親會聽到一個我想當 YouTuber， 我想當網紅。掌聲！因為上一集我們請到 Don 導來的時候，我們聊不夠，為什麼？因為我們才聊到美到黑肉啊，就覺得只是很皮毛而已。所以既然這麼難得請到他來，不要放過他。所以馬上這集要聊骨髓啊，精髓的骨髓了。OK， 來，我們上一期其實是聊到關於就是Don 導的入行，然後他帶給馬來西亞25年的他看到的整個我們講歌唱也好，娛樂界的變化等等的，他自己帶過的一些藝人，然後他的風光史，甚至於最近馬來西亞很紅的藝人，唱歌唱得很爆的藝人，他也是他的我們講的導演，其中一個，對。那先講導演。其實導演做什麼？你有沒有什麼好奇？其實我覺得 Don 導係咪日日都係嗰啲揸住你轉咗得碌動時 ？OK， 冇搞錯啊！你哋快啲燈光化妝喺度做緊啲乜嘢啊？全世界收工 cut， 我要表情啊！要做戲，所以我覺得就是可能如果講到演唱會的話是不是就是基本上是看着每一個不同的 team 可能 set up 還是這個就問了 overall 係Don 導其實是 job scope 係做啲乜嘢？對，吩咐人哋做嘢。喂，夢想啊！咁我哋都識吩咐人做嘢，我哋都識啊。我係俾人點嘅。大概講一下其實做這些。開玩笑。來，吃餅乾來。OK， 比如說就做一個 example 啦。你吃這個餅乾。來吃一個餅啊！吃，你吃啊！你不要講話先哦。你吃，繼續吃完它先。就是我以導演的身份叫你吃，你是一個藝人。哇，好啊！食啊，好開心，食晒先，咪咬碎先。OK， 咬碎先啊。OK， 而家你做一樣嘢，先係有做一樣東西。幫我講，兒嘅英文字叫咩啊？吐。OK， 吐唔出嚟㗎，再大聲啲。吐，再大力啲。吐。OK， 因為點解咧？好多一啲環節嘅嘢哦，他在這個餅碎嘛，如果他吐出來，整個餅碎會吐出來的。是，我知陰你嘅啫，其實係一個嘅咩嚟嘅，冇嘢嘅。咁係咪真係代表我過關啊？唔係，代表你俾人陰咗，你俾我陰咗。OK， 諗住有機會成為藝人添，慢慢等啊，你沖 coffee 啊？我唔沖 coffee 啊？其實開玩笑吧，啦。其實是做什麼的？其實導演的壓力其實蠻大的。OK， 通常在馬來西亞呢，你不只是做導演這個崗位，你也要做製作人。製作人的意思，比如說我講演唱會，製作人你就要拉兵買馬 ，OK， 找燈光的 engineering， 找 visual 的設計的，找所有的 artist 的全部的東西。這些不是你們自己的 team？ 沒有啊，是我們的 team。OK， 再需要 top up 我們就要找更好的人。可能這一場不適合的，我們需要另外人幫手。OK， 需要請到外國的，我們就要去找錢啊，去跟藝人講談啊，做這場演唱會。OK， 第二，做導演就是負責整個節目的流程，你整個的節目編排，就是你要熟悉這位歌手他的歌曲，他跑什麼路線，我們要開一個 concept 出來，就是說對
A 的这个演唱会 A 君 OK、演唱会，它是可能是 hip hop， 我们就要在他的那个角度去想，因为毕竟演唱会是他自己的嘛，对，我们要做多一点 conceptual 的东西给他。OK， idea 舞台设计啊，我们也有 production team 的，所以这些都是这是我们包在内的我们会找其他的这个导演不简单哦，不简单的很多东西做，但不是我们需要这样，我们需要这样。电影的导演更辛苦因为电影导演可能编剧不是他吗？就是我们要找来的吗？一样的吗？我们需要这样的情节我需要我们的编剧 OK 怎样去写这个 script 出来比如一场 festival 的，我需要 MC 是做这样的东西帮我写，这样就分你做嘢咯。哇，是这个要想就算是吩咐不简单灵感一定要有有一定要有咯，那种敏觉一定要 sense 要有color sense program sense 还有就是现在更厉害就是说多媒体世界嘛，对，你又不能做一些 copy 人家的东西很多有人家看到你的一直要创作很危险的，你知道吗？有时候创作的东西可能是在你的脑处，你没有见过人家的，没有 copy 的，但是出来的时候可能有些人都有这样的 issue element，他会讲你 copy 的了，这个是 next topic 啦。很常会吗？你有试过吗？就没有啦。这样还好就还好，这样还好。但是如果你讲打灯光的一些环节的话，是 copy and paste 的话，每一场都有 copy and paste 啦。这灯光我觉得还好还好啦，那种就是那种你的道具你舞台的 setup 木工你就不能一样了很多。但如果是说在导演上其实是有彩排的，对吗？有，这还没有讲完。彩排节目制作过后，我们商量全部的东西过后，就要 band 的彩排乐队的彩排，就是乐队我们还有 MD music director OK 你看我应该没有讲过给你们知道整套的就是做演唱会来人那些主要人物是谁？来，除了导演和制作人是最大的。OK， 制作人 OK， 接下来是导演。OK， 通常马来西亚制作人的導演就是夾在一齊嘅，沒有把真身兼多職，好多身份嘅，就是夾埋一齊嘅啦，你話事噶啦。OK， 另外還有 production 的 director。OK，production director 就是起舞台你們很見到outdoor 很大的舞台或者是室內的舞台舞台設計我們要給 idea 他們設計就是他們設計師一起做還有到了場地的時候他們就 build out 整個台出來 OK， 他們就是工程師 OK， 還有就是 MD music director 就是一個 band， 如果你唱 live band 的話，你的藝人就有一個 leader 在裡面幫你們重新編曲我們要的曲風這個就是我們和 MD 還有和藝人一起坐下來溝通的如果這個藝人他是創作歌手更好，為什麼他也可以 lead 這一塊所以做藝人要搞演唱會他不簡單因為如果他是創作歌手的話啦他一定要 involve 的哇這樣很辛苦很辛苦的他們就做這個還好就是放鬆了我們就 OK 你們趕去搞這個東西 OK 就是還有接下來編導呢寫舞台劇的呢那些我就這如果我講舞台劇的話是編劇speak 那個 language 什麼的東西 dialogue synopsis 都是他寫出來的OK 還有服裝設計師hairstylist 的 department 我不講了那些是已經是很遠了去到 OK 來到真正的現場就是還有我們燈光的 engineer lighting engineer sound engineer visual graphic 的真的很多人這樣visual graphic 有分很多部門有設計的咧有創作 3D 的咧現在VJ 也有OK 稍都有幾個的還有 pyro effect 的人這樣一場演唱會要的人很多還沒有進入那個 role 到我那邊還沒有到你那邊到現場就是我 operate 的時候我就是開工全部買 action 的3, 2, 1嗰啲那種OK 比如說我就是 call Q 的operation 我就開場我就要 call 進場入場燈光我要看氣氛全部的 all in one 就好像一個 robot 這樣所以你要 catch on 很快全部的東西那個我還有副導呢副導都有幾個了舞台的 stage manager 還有其他的 coordinator
所以一场演唱会，你想你看这么容易身边背后的很多人去 build 这个东西是不简单。大概多少人？如果你讲多话到几十个人都有啦，有上百主要啊，有，怎么没有啊？有上百人，有做舞台 build out 的几多，上百人，主要的都有10多20人了。我们的 key person 刚才我讲的，钱难揾，錢難揾啊，錢都難揾啊。其實現在講這樣子，其實 payment 好嘛？以前還 OK 啦，現在收啦。是那個薪資收了還是收？什麼都跌價嗎？我問一下，比如說 OK， 我什麼都起價，我講啊，沒有，我大概問一下啦，比如說 OK 你說的那個 art director，我可以聽到一個就是那個，還有 art director，不是 music director，我可以聽到 music director 要跟藝人坐下來編曲啦，然後重新編曲啦那些東西，哇，這個很大工程誒。是啊。這樣大概，比如說 OK， 你從接到演唱會開始，知道說有要接演唱會，要做這些東西開始，到演唱會結束要多久 ？OK， 通常我的習慣做呢，就是要3個月，最少3個月前就準備，最少3個月，是最 rush 的啊，是最 rush 的，3個月都 rush 啊，很 rush 啊。咁唔 rush 嘅咪至少要半年，可以啊，有啦。哇，半年做一場，可能那種是獨立性的演唱會，就是專屬性專場的，那種就個人演唱會的話就比較長哦。他們世界 World Tour 嘛，可能他製作的都有半年了。那我打個比喻，你做過大咖，比較大咖的國外比較我們講的巨星，多久？多久？怎麼說？就是從你接到他演唱會出，大概多久 ？OK。大卡呢，通常都是在統籌的關係。我們接他的 project 啊，到開 show 都會有3個月、4個月。3、4個月。那3、4個月你可以接其他東西嗎？可以，如果你能的話，你有能力的話，你可以分心的話，可以啊。為什麼不可以？他沒有限定說不可以，沒有。但是大部分不會是嗎？大部分都是不會啦，你太專注了，那個是你不想分心嘛。那比如說。Music director，要做這麼多東西，每天要編曲，然後要安排。我們大約啊，如果3、4個月了，music director 大概的薪資是大多少？他們就比較 flexible，他們可以不斷去接其他的人。除了這場演唱會，他們也可以接其他人的，就是不要 crash 那個 date 咯。他們 produce，他們製作不了嘛。OK， 所以我講，他們有他們的 flexible，3個月的 prepare。他可能這3個月會做到4、5個藝人都不同，你明白嗎？但是我是專注在這一個 project 裡面，我不可以太過分心，明白嗎？分心都 OK， 你可以猜多一個出來咯，猜多一組出來咯，就這樣哦。我本身覺得是不好啦，就是大約薪資會去到多少 ？normal 啦，你可以講個 range。我們整 group 的啦，5位數是肯定有的。但是5位數如果3、4個月算起來也沒有很多嘞。5位數是肯定有的。對，如果4個月5位數也沒很多嘞。不多咯，不多咯，出得來啊，不多的是多了，不多的。除了是9了，它5位數有個9啊，這樣就看得到東西。5位數的那個9就無所謂了。我想着，如果他同時間接4、5個藝人，哇，頭髮都少幾條哦。我覺得諗到你頭髮都少幾條，這種這樣高度的，所以現在如果要辦演唱會，牛逼啦！其實5、6位數是有啦，就是5、6位數，這樣還好，不然的話我覺得很可憐呢。5、6位數是有的，沒有人做了咯，你沒有演唱會聽了咯。OK，但是越來越慘啦，我覺得這個越來越慘，越來越慘了。所以還是不容易哦。不容易啊，不容易啊！我們一直以來也希望很多的新的人一直進來，有嗎？有的，進來一下就走掉了，因為他們熬不過這一關。第一就是太過辛苦，比如說他們我們也希望是前些年啊 Z 年代人來進來去玩一下，他們有 join 過，但是說不到一場他們就要跑掉了。因為頂唔順啊，時間太長了。時間太長了。
然后可能还没开窍啦这一部分，他喜欢做不了，可能他来做的时候不是他理想中的，可能是什么揪高满那种，没有可能的啦这种。你有试过最厉害的插准了？你的经验呢？没有睡觉的，没有睡觉是多少天？4-5天，我会死。我睡过1个小时这样。4-5天睡1个小时啊？难怪哪里有年轻人要做，我跟你讲。但是我现在不会啦。点你要不要？我们是算好的啦。如果我在攞翻我份 CV， 如果你是说是做电影那种电视剧电影，那个更辛苦他们。他们重新那个sitcom 的东西要 set up 吧，全部一个地方一个地点，很早起来的，他们更辛苦我小时候有个演员梦的嘞，小时候真的有想过要当演员，我觉得很好玩这样。你算了啦，半场你的咖啡王子就算了。真係嘅，可能就是他的热忱梦想，可能会造就他将来那个成就的一样的哦。非我爸妈骂的不像样。因为你有演员梦，所以你现在去做 sales 的话，人家会喜欢你。演太多，每天都要演很多。可以的，你要给自己一个时间哦。比如说艺人，你要搞做艺人的话，如果你觉得你 OK 你能的话，就去做啦 ，Why not？ 但是我觉得现在的艺人跟以前不一样，现在大家要自媒体，其实大家容易站出来。对呀，但是你要真正的有成果，有人配你。我觉得马来西亚的圈子如果正规跑不容易，你如果没有走那条我们讲小棚左斗啦，不能讲不好啦，要有一些不好的新闻就爆了吧。马来西亚很奇怪嘛，你要有一些不好的新闻，你就有个爆嘛，对不对？那如果是走很正当的，我觉得现在很难啊，就是看你的 content 啊，有时候你要搞什么 content， 所以很多乌里八叉的content 就跑出来了，就 content 太多，所以你说真的是会有爆红到，对，像以前的艺人，你看为什么我们现在以前的艺人他可以一红20-30年都还在红？对，那段时间就是我们讲的 OK， 我可以分析讲，之前我有说过每10年就有一个 gap 改变的。对，马来西亚的10年以前OK， 我们看都是 TVB 的戏的嘛。对 ，OK， 过后就有本地有一个制作公司叫做 HBD。对 ，OK， 哇，开始的时候很旺的，那时候很多艺人啊，开始讲广东话的，我就是那一代的人。但是我細個的時候就幹了啦，我細個。OK， you know， 因為我很多的 business partner 都是 HBD。OK， 然後 after that， 就那段很旺的娛樂圈很紅。電影城什麼都搞，然後突然間10年後 drop 又跌下來的整個娛樂圈是啊，有空腔窗期幾年後又起來，不是演藝啊歌唱的，那時候就是我記得好像是光良品冠他們啊 OK 全部很多的那一代又起了，衝出海外嗎？其實是海外簽約回來的嘛，全部都是對，我們要衝出去，一定要跑出去外面再回來才會紅，都是這樣的 pattern 的。OK， 那時候用然後過後又 drop 一下，那時候又很多香港的歌手又來嘛，你知道嗎？然後就日本歌曲咯。這個 gap 來的還有一個 gap 啊，就是韓風來，它一來又 drop 了。OK，我們以為韓風都是可能是那幾年啊，這到現在了，到現在不治了，只是不同的，一直團體來了，就是那個 gap，就是一直轉咯。所以我希望就是現代的人，如果能衝出去的，就是利用他自媒體的力量，他自己知道自己的方向，利用他的媒體的力量去找好。Of course， 你的作品要好，所以你講要 content， 講去吸引那種觀眾去跟隨你，就是看你的命了。現在比如我以前說，我看你這個很好掂哦，你這個有明星相嘅，OK， 有 sense 啊，有時候都不 work 了，為什麼呢？時代不同嘛。我有一句就話，時勢需要人，時代淘汰人。這我整天講的，你知道明白我什麼意思嗎？明白。實施的時候是真需要一些人才去 build out 的，時代一過了，他就丟你的。我們就是有一個 gap。
但是你这几年，我觉得你看得到很多人上上下下哈。有啊，看到很多，上下都有，什么都有，离开的都回来都有 ，OK， 离开的不想回来的又想回来也有。那这么多年其实很矛盾很矛盾的，对，很矛盾。但是我他们的热爱，因为刚才我们谈到的是那个彩排，彩排是几天的？大概通常2天，2天而已啊。夠咩？夠啊！我唔夠咩，大佬，我個場好貴噶。我2天就完成了，最快的啦，最多的有些是1天罢了。我跟你講，通常如果我做 festival 的話，我通常就是2天。但是那些上啊下，比如說 OK， 我就那個是 set up 是嗎？你講嘛？set up 多少天 ？set up 就我們要整個星期了哦，整個 set up 整個星期，對。然後那些上下下，比如舞台啊、燈光那些，就是1個禮拜在那邊。對啊，然後對啊，一人到1-2天。對啊，然後就開場。對，然後就收場。對，那有沒有試過出事情？出事情的大把，有出過。印象最深刻哪一場？誰的？發生什麼事？又不覺得了。如果是看到的話，應該無法覺得是鬼島歌手來的。OK， 我們那場 festival 就是在一個馬來西亞很出名的一個戶外的有玩水的地方。OK， 去做演唱會戶外的。OK，So 開場我們有很多的藝人開，然後就到他出場了，然後他飛機還沒到，剛剛到啊，應該是對。到他出場，飛機剛剛到。我們整個東西 reswap 過，很慢。其實他那段時間一定要到了，他 delay 再 delay， 他們，你說那怎麼辦呢？照跑，不是照跑。我們把很多的臨時執上的東西，後面很多的歌手一直搬上來，一直改，一直搬上來。這個就是現場最挑戰導演整個節目組的一個狀況。哇，這個真的是有一點嚇死人哦！對呀，心臟病哦。對，因為我們又要control 那個時間嘛。如果你做電視 live 的更慘。我有試過，我一直 call show 的時候，我一直看我的 countdown 時間，不看那個加減，我要拉回那個時間。不可以 over。那個是不可以 over 的。如果 over 會怎樣？over 如果電視 over 就肯定是 cut 掉了。OK， 但是 over 的話呢，我們要那天是有很多煙花。一個 celebration、big 的 celebration 的 tag， 所以你不能over。OK， 你是剛那個時間要 end， 然後他們來生是到那個時間。有沒有試過真的是 over？有試過啦，10分鐘罷了啦，會被還 OK 啦，還 OK， 會被罰款啊？不會，10分鐘不會 OK 了，還 OK。encore， 那有時是 encore 啦。所以那些也是最刺激的了，我跟你說。就那一場你覺得是最刺激的？對，為什麼會那天搭飛機飛過來？其實不是應該會要提早到嗎？需要提早。所以很多的 gap 一直變咯。那他最後有到嗎？有到，最後有到，幸好趕得到。一到機場就要趕得起哦，飛出來，可是馬上唱啊？不對呀，就是上來了咯，他整個邊就上來了。哇，好厲害哦！他是主場來的，哇，厲害，外國歌手啊，年輕一代的這種，年輕一代。這個很考功夫誒，這樣子，很考功夫，真的是連彩排都沒有，做到吐血，一直吐血。我能想象那時候畫面，如果是我在我覺得我會吐血，我覺得我會吐血。對呀，你要那承擔那種壓力是不簡單的。是真的是不簡單的，因為畢竟那個投資很大。那個投資有，其他有很多啊，還有下大雨我不要講啦，如果是outdoor的是吧？下大雨怎麼解決呢？照淋雨的啦，全部。但是他們有給雨衣啦，臨時給雨衣咯。所以那個要 stand by。organizer會給的會 stand by 通常會 stand by 的啦 ，outdoor 的。因為有時候他經常不能給你帶雨傘的嘛，可能是有危險啊、攻擊性啊，所以不給的，他們是給雨衣的嘛。這些還是小事啦。火災也試過，火災也試過。來哪一場？在那個馬來西亞藝人
还是海外也是 mix 也是 festival mix 来的 festival，OK，是怎样的 show 那时候？是一个啤酒 show 来的 OK， 但是很多外国本地艺人都有，然后旁边着火，不懂为什么会着火 OK， 应该是那个电的问题了 OK， 着火，女生灭火咯，我看那些是不会的，不懂就丢那些水啊什么鬼啊，砰一大堆着火，我们停电，马上就停，马上停，就是卡掉它，然后还 OK 啦，因为有人看到嘛，全部都讲没有问题，但是在15分钟全部搞定，然后又开回show 开回show ，OK， 其实这些状况一定会有的，你做演唱会，但是你看你怎样去想啊？有没有试过那种让你尴尬的，唱到一半麦没有声音了，音乐停掉？没有电咯，有试过，那个场地的电的问题，那怎么办？重新来过咯，就是要看那个艺人的那个，我们要跟他应变能力。那就是说，他唱到一半没有了，停了，又重唱啦，我们再来多一次，我们再玩，因为毕竟是一个 entertainment 嘛，我们是需要你要这样哦，所以artist 就是毕竟要在舞台的经验。OK， 我们讲没电到屋顶的地方没有的嘛。你要有没有试过在 artist 是那种很玩野的，就是不配合？有，也是会有，会有。我菜鸟的时候咯，不要欺负菜鸟的时候会，现在应该没有人敢，是这样意思吗？没有啦，我都不会骂人的啦。其实如果真的是骂人，这样个很衰了，就是这样。OK， 我就是尽量 control 啦我的脾气，但是以前我的脾气也是很暴躁的，就像喂快啲准备仲未搞掂嘅，有时候那些太懒了啊，太慢了啊，你就要催，一定要20。但是这个是 acting 罢了啦，but back to backstage 我们都是不会讲，OK 的 ，is OK。但是我觉得现在都很少了，很少了。但是你说做演唱会这种这么困难的工作啦，现在的年轻人啊，你猜猜看他们喜欢做吗？希望做吗？不喜欢我觉得现在人不喜欢。对哦，你喜欢吗？我问你，你听了这样你会喜欢做？你怕吗？我还是卖咖啡好了。对，我相信现在的年轻人不会喜欢，我相信。没有，除非我觉得他本身可能对音乐有着那一个痴迷，还是你喜欢音乐，但喜欢听。跟幕后做不一样的，我觉得不一样，两回事，我也觉得两回事。他们会怕的，会怕，因为做这一行哦，你不識睇人哋眼美國啊，看人家的臉色啦，什麼東西你就拜拜了嘛，有時候，所以很辛苦的，有時候你要做好人都做不到啊，有時候，明白嗎？我们聊一个比较私人的问题啊，來。你从入行赚到你认为的第一桶金是几岁？就是你赚到你会看到，哎呀，真的赚到钱，大概几岁？你22岁入行吧，对，真正你觉得你拿到的那个不是，如果第一桶金是做生意的咯，是吗？可是我觉得每个人定义不一样，你觉得就是你看到你没有想过，原来我在这个行业可以拿到这个数目那一个感觉。我们不要讲你做生意前，我就想说你做生意的，我没有，我们这样子说，我不要把你当成我们先说你还没有成立自己公司之前那一段，就还没有成立自己公司之前，就是你是打工的身份在Star Planet 的时候，对，那个时候你在几年后，第几年，或者是哪一年份你觉得你拿到的薪资也好，或者 commission 也好，或者什么都好，allowance 也好，是你觉得我終於可以過年啦，嗰種感覺係你啦，有大概第幾年？大概4年咯，4年過後，4年過後，我應該4年啦，喂，伊咖喱啦。以前我們是這樣的，我們舊一代的人，OK， 舊一代的人舊咗咩啊？新嘅，我8歲到80歲我都好傾得嘅，就是我們一定要做，我們一定要熬的不管你什麼都好，你一定要學，親自去學的，什麼搞不定你要自己搞。OK， 就是那種辛苦的階段的啦。OK，so 第4-5年啊，是有4-5年了，開始有了，過後才
慢慢储蓄子弹才开有资金才做唱片公司哦。OK， 从你有资金做自己的唱片公司，带艺人，其实到最后有赚还是亏？前亏后赚一点，就是补回来差不多，差不多。但是我赚到的就是那个旅程，那整个的旅程，真正的做 entertainment 来自己的旅程，是最高的那个是什么喜怒哀乐都有的，很开心都有的，什么都有。你钱赚不多无所谓啦，那个年代一直讲，但是 OK， 你学到的东西你可以 apply 在将来你所需要的出路了。我觉得就是过后就自己做制作公司做娱乐做演唱会的，就开始慢赚钱，有赚钱，比较赚钱，就是后来比较赚钱了比较好了就是我可以说是我想借我就借，我不要借我不要借这个，这样咯，不是800啦，就是看情况啦。所以现在最大的挑战，因为你有在接嘛，你现在也是在接导演，也是在接 show 嘛，你觉得现在跟以前最大的挑战在哪里？体力。你就讲这个 OK， 第二点 OK， 来给一些 hints 来，什么意思？你很多的哦，没有你就是觉得啦，可能觉得人事方面啦，人事肯定的啦，这个你都不会变的。就好像不是你走过了 gap of generation 你要怎样把自己的心态跟状态调整去对回这一个 generation 的那个。你讲到 point 了，他讲，OK， 因为他是那个 generation， 我们就讲80年代的人，对 Z 年代的人，OK， 就是那个 gap 很大的。那你对我们有什么想法？我想请问一下。其实我也还没有，我现在也是开始慢慢升着去，下面也有一个 gap 的中间，所以我是 gap 在2个 generation 中间嘛。OK， 因为哥哥姐姐都是80后，可是下面又有。我是中间的那个 OK， 我觉得80后做事就比较讲规矩，1、2、3、4， 1、2、3、4就1、2、3、4的那个感觉。OK， 你们就不需要。到我的年代的时候就，你因为你会听到80年代教你做嘢跟做1、2、3、4、1、2、3、4，但是你又要去开始进入下一，刚好我们这个环节是又要进入又要收，所以进入下一个环节有可能跟你讲。其实1不一定要2、3、4的嘛，1可以直接跳去dash 就是到4的那个感觉我很难去融合。其实老实说，我又想尝试，可是我又觉得其实80年代的做事方式平稳，但是步伐慢，但是可能到新的这个 generation gap，它可以1到 dash 4，but 有时你去可能 dash 的那个阶段就。对，我明白你讲什么。我那个，我觉得那 challenge 在那边我尤其是我 gap 在中间，我看这2边，我就是你不懂是怎样方向去做是吗？就是因为我们长大的過程，我是跟80學下來嘛。我覺得大個咗之後，你係好好讀書，去做醫生，去做警察，去做老師，揾份好嘅工，就咁樣一世了。但是到你來到我的年代，開始媒體的那個崛起，但是還不是到頂峰嗎？到了下一個 generation 的時候，還差到上頂峰，媒體就會跟你講，喂，小過我 generation 的都可以過得比你更好咯。點解？因為我行咗 shortcut，我直頭去到4咗咯，唔使你仲喺度行緊2同3喎而家。明白啊，那個challenge我覺得哇，那感覺有時候也是會迷茫啊，會。我覺得你的沒有比端倒沒有啦，因為你是夾在中間啊，我夾在中間。他現在直接對的都是，所以我才問他的 challenge 會不會覺得一下就隔咗兩腳 ？OK， 跟住對住我依然喺呢度，但係我而家係對住依班新嘅一代嘅人，我有咩方法？究竟我愛改變自己，去融合佢哋，定係我可唔可以喺依班人之中揾到嗰個可以配合我行翻我嘅步伐嘅人？我覺得係咁樣。因為我可能 OK， 我沒有到音樂的這麼好，可是我經歷 generation
在咖啡界也是会有的哦。我们也是每一个行业都有那个感觉呀。我们以前那个年代做咖啡，真係慢慢乖乖做，乖乖学，什么一步一步，老师教你，你的师傅，你的老师教你，你可以去参加比赛试试看。我们以前的咖啡比赛节奏很慢，哇，哈哈嘻嘻这样子。现在咖啡比赛到了现在这个 generation， 我哋望翻去嗰時，我哋喂，打底慢啲，减0.25 speed 一点，喂，不要这样快，不一样了。我也是在我的行业会 feel 到，跟我以前我看不到我以前的影子在那边，他们有了他们的 pace， 他们的 speed 新的啦，有新的一个 generation 出来，因为那个时代跟资讯太快了，太快了，太快了，也是有这样的感觉吧？有，所以我觉得就是当你 in a position， as 一个導演哦，哇，我是從那個年代捱到今日，但係我點樣令你哋知道呢一行可能不是你們要就的那個 speed 可以做到的，而是要一步一步。可是他們就覺得我有資訊，我有時代，我有科技，我憑什麼要跟你一樣？我覺得你這個問題很好，因為我覺得現在00後可能00後或10後可能有沒有試過就是來挑戰你？挑戰就沒有啦，沒有，就是問問題，你做咩導演啊，老劉走啦！問問題就帶吧，問題很多，就是你交代你要這樣做先，去這個地方啊，然後開 show 的時候1、2、3，為什麼我要1、2、3的？就是跟你講，我不可以3、4、3、2、1這樣的咩？會有這樣的 question，那個是比較小的啦。大挑戰嗎？覺得？挑戰是有啦，但是做法是有時候就令到你很吐血啦。真的有啦，但是我已經習慣了有這樣很多新人了，不止端了，我覺得現在如果在靠節目的所有的老闆都會有這樣的感覺，但是我不覺得他們又不對我，為什麼呢？OK， 我看法就是這樣的，我們的年代70、80的年代穩穩實實做嘢，OK， 要揾啲突破嘛，一定要做的嘛。其實找突破的是我畢竟一直要跑的路來的 ，OK， 我不是墨守成規的，我可以 step by step 我很快跳過，但是我做到，但是我要 break 那個東西 ，OK， 一直是 break。以前那些人不能啦，你不要這樣，不可以這樣，為什麼不能？可以的 ，OK， 我們就做，我們就是以前的，就是現在的人 ，OK， 他們現在扮演的角色就是我以前的這樣的 pattern，OK， 所以我大概是明白他什麼意思 ，OK， 到過後呢，我們就熬了這麼多大圈出來了 ，OK， 做到我們的履歷都很強 ，OK， 他們其實不需要的，因為什麼？資訊太快了，我要什麼資訊，我要學什麼東西，我在網上找，對和不對我自己平衡了，對，錯不錯我自己承受，就是他們的想法是這樣，他們不會說，如果我錯了，我再年輕啊，再來試過啦，不用緊啦，他們沒有想過或者可能會受傷到其他人，我們會想到的。OK， 所以他們要時間去磨練他的人生。如果你說一般年輕人真的是有心要學習，跟我們的前一輩啦，可以，就是我們說1、2、3的東西，你照做了先，你不要講，因為我們有原因的，做了先，過後你才來問我為什麼不可以，我們就給個 tips，我們希望可以教到你更多，把我們傳達給你的東西，你去變，原來你這樣講東西，好。我是對的，可能是32、42這樣去調動也是可以。他們一代一代去變的嘛。對，因為我們做 show call time 的時候是 one live shot 的，我們不可以有差錯。也沒有 take two， 沒有 take two 的 take two。OK， 對對，所以我們都很小心去處理。但是講生活gathering 啊，或者是什麼聊天的，我們可以聊很多。因為我們都想聽你們的想法，我知道你是什麼。但是我們最擔心的就是我們怕你被不良的資訊誤導了，你以為這個是很簡單，你去做，好啊，你勇氣去做啊，可以做了，你要承擔這個東西，你要把這個東西記住，再變成更好，去 produce 另外一樣東西。比如說你做導演的，現在大把人都有做 YouTuber 的，做 content，對，幾個人寫 content， 想一些雞仔 TikTok 10秒、30秒東西，也是一個 content。他們也是 produce 這樣做嗎？我這樣的紅哦 ，OK， 我可以做哦。但是你的 challenge 就是什麼 challenge？content challenge， 一直有 content， 一直去 update， 一直去做。他的辛苦就是不同了，和我們。賺不賺到錢，看流量，看商家有沒有投資給你，就是你的作品。
所以我觉得今天请多导来聊，我觉得可以聊到很多。其实如果有年轻人看自己，他应该会有 inspire， 我觉得会有 inspire， 因为你看25年的经验在娱乐圈，也看到我们讲的起起落落，马来西亚的也要起起落落，10年的起落，到现在还在坚持做。其实你有想过退休吗？有啊，半退休了吧？没有，你的半是一般的半退休啊，半退休啊，就是人生如戲啊嘛。就是那段时间，就是我做show，就是我选择性啦。我觉得我可以做这个，我想做就做咯，有机会的话就做咯。但是我不会放弃，我讲不要做，不要做，不能的，因为它都是我的根嘛。因为我一踏在舞台，我踏在那边的时候，我整个人就不同了，我的 DNA 就不同了。因为我另外的对那种 passion 咯，那种 life 的 passion 是自然而来的。也好像你吃了那种兴奋剂这样啊，兴奋剂这样啊，好像你吃了很多营养素这样啦，就是在那边的，你就很精神，整个人就很精神的。那我最近都跨越另外一个领域嘛，David 就知道吗？我知道，就是做中医的东西，对，中医路线，对。我在我自己圈内的，制作人那些production 的人在講，我畫晒頭一個東一個西嘅，做咩咁得意嘅？又讀醫嘅，做醫嘅嘢咯，是咯，你 passion 嘛，你遇到的東西嘛，你遇到的人，遇到情況，遇到時機，可能去做這樣的東西，看你怎樣去發揮，畢竟兩個都是有興趣。所以现在其实也慢慢转赛道，慢慢转赛道了。因为毕竟做娱乐圈做这种行业是很辛苦，熬夜就是坏身体啊，对，精神啊，身心灵就，所以我讲做这一行通常在年轻最好把握，把你最好的精力去做就 OK。最好的精力要留给娱乐圈，我们25年的大哥今天上来我们时光茶餐室分享了很多很多，我们很开心然后最后我想问一下多导，如果你现在你这么多年了，是这些娱乐圈的不管海外海内，其实都还是会有每次都会有人敲你做演唱会，还是会有。还是会有，比率还在，还有啦，没有这么多了，没有这么多了。那圈内现在真正的留下来做像你这样子的资历的导演多吗？几个咯，还有啦，还有不止你啦，还有，因为还有马音乐界的英文音乐界的还有对咯，因为 festival 是我比较做多的 ，OK 就是还有自己专属的都有了那些。现在问一下，下次有演唱会可以找你吗？OK， 看是哪一个做。我問咗先，下次有什麼我們找我問咗先俾你知啊，運動我唔介意 part time crew 哎，謝謝東導，謝謝 ，Thank you 祝福你一切順利哈，祝大家順利，順順利利，也感謝東導上來時光茶餐室，謝謝你，謝謝，是不是3個 gap 啊？三個 gap， 今日即係3個年代，我係3個年代咯。係啊，你係7嘛？我係7，我8嘛？我9，你9啊？咁啱，serve 我哋嗰位0。頭先沖茶嘅係沖茶嘅。4代同堂啊，4代。OK， 最後今天謝謝東導來，掌聲給東導耶！拜 ，Thank you，下一期見，生活加油，拜拜，生活加油，生活加油。